三对三公益篮球赛算得上是今年名人赛中最温暖的一场。董子健和韩东君两位90后小将，在与24位来自边缘地区的小朋友组队比拼投篮过后，分别作为红蓝两队球员出战。短短两小节8分钟的比赛，根本没法让他们过瘾。今天是公益活动嘛，所以就想说在球场上打得淋漓尽致一点，然后为公益能献出自己的一份力。结果力是出了，但是好像那个效果不太好，就挺开心的，但我更想打全场。其实面对雷阿伦、皮尔斯和国家女篮的队员们，董子健和韩东君两位业余选手不自觉有点紧张，但要说卖力绝对可以拔得头筹。尤其是董子健面对比自己高了足足30公分的皮尔斯，也是硬着头皮就冲了上去。又是篮防又是三分，打得投入了还要摔倒在地又原地复活，一不留神把脚也给崴了。虽然小董身高不占优势，但真的也是蛮拼的。就中场的时候谁防我的时候就怼了一下，我就崴了一下，那没事。不过嘛，因为一场比赛既帮助了小朋友们更快乐地认识篮球，又重燃了自己回到球场的热情，一切努力都值得了。我觉得挺好的，小朋友特别的可爱，然后他们其实特别紧张，所以尽量去跟他们说话，但他们也不理我。娱乐新天地上海采访报道。